Hello， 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康大飞。好久没有白天出来拍户外了啊！来到这个江西呢也好多天了，早餐呢基本上泡粉、拌粉，吃的也挺多的了。然后呢，今天就想换换口味，想来一顿煎饼果子。但是咱们今天这个煎饼果子呢很特殊，因为咱们要加料。这个就是咱们今天的主角。鸵鸟蛋，咱们今天就用这一整颗的鸵鸟蛋加入咱们的煎饼果子里面，看看是什么体验。之前呢都是加鸡蛋，今天咱们搞个大的。目的地在您右侧，山东杂粮煎饼。前方道路有多个违章拍照。他这个语音真的好难听。我们找了10几分钟了，现在还没有找到那种街边摊式的杂粮煎饼。我们现在的位置呢，在这个地下室。今天再找不到这一个煎饼店，怎么搞？再找不到，我这个鸵鸟都要孵化了呀！熊二羊肉馆。省的，那光头强又来砍树了。能做煎饼吗？啊？可以啊。可以做，可以做。我要加个蛋。里面有鸵鸟蛋。对，我再加个蛋，行吗？可以。简简单单的加一个蛋，我这是做一个挑战，看你能不能把这一个鸵鸟蛋全部做成一个煎饼。那是真的还是假的吧？真的呀。这真的是蛋呐？真的是蛋。这所有的料你都加吗？我跟你说，普通的就是8块钱一个，然后我们这里有一个鸡蛋。啊，那就给我来个普通的嘛。就开始做上了是吧？那我的蛋要不要加？那你的那个不用加了，就加我这就行了。我怎么磕嘞？这个要拿那个磕，拿一个刀，拿刀，它壳比较硬。你介意我进去吗？你可以。来，我磕吧。我成功的已经混入内部啊。它的蛋壳很厚啊，现在直接可以倒出来了。考验你技术的时候到了。流出来了，没事，才流出来一点。我早知道我不接这活了。第一次用鸵鸟蛋来做煎饼，没接还翻不了啊！你这个太厚了。哦。哎呀，可以，翻过来了。就撒的黑芝麻。鸵鸟蛋和真实的鸡蛋大小。多刷点酱，你等会儿给它切成3份吧。正好你也吃1份，尝尝这一个鸵鸟蛋呢，它的滋味是什么样的啊？香。可以了。这个辣不辣呀？微辣。微辣，有没有更辣一点的？就只有放辣椒粉。那算了。这个就是有点太大了哈。太厚了。啊，切4份，切4份。来，美女，尝一下。哦，有点烫。好，咱们的这一个鸵鸟蛋煎饼已经完成了4份，辛苦了啊，辛苦了。那么咱们这一份就先留给你吧。好，谢谢哈。不用客气。哦，烫。这个1/4就有那1份饼那么大。对，我先出去吧。来看一下这个煎饼。有没有很诱惑？这只是1/4大的一个煎饼，平常卖的就是这么大的。你想想咱们这一个鸵鸟蛋有多大？我是觉得这个东西还不够辣，直接再加点辣酱好吧？这样看着就更有食欲了。尝一下这一个鸵鸟蛋煎饼。哦，看见没有？晶莹剔透，就跟果冻一样的。其实这个味道和那一个普通的还不一样，这个比较嫩。那个外上提成的，开个新店。满足，超满足。跟我们平常自己鸡蛋做的那个饼，这是2种。鸵鸟蛋特别 Q 弹的那种，就我们正常的鸡蛋相比啊，真的是这个太好吃了。第一次尝到这个鸵鸟蛋煎饼啊，味道还是非常的 nice 的，非常的不错。怎么样啊？味道？还可以，就跟鸡蛋不太一样。它这个蛋清的话，就是吃起来跟果冻一样。对，就很嫩嘛。非常嫩，就感觉没有化一样的那种感觉。你看，就我这一块更是，你看，全部都是蛋清部位，晶莹剔透的那种。
这可能就是那个鸵鸟蛋的特质吧，应该是。味道还可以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现在咱们这个煎饼呢已经吃完了，味道总体来说是比那个鸡蛋口味的要好。然后这个鸵鸟蛋买的时候是128块钱，他们这煎饼呢是卖的8块钱一个，等于说我们花了136块钱吃了一个煎饼。如果本期视频点赞超过2K，咱们下期就安排100个鹌鹑蛋做一个煎饼，是什么样的体验？那咱们今天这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